老板，讲话没好。你找我来的啊？上次不是说，给你洗个青云子嘛，一直还欠到起呢。今天我想过来给你洗嘛，给你交换没好。你上次不是写了送我儿子过了啊？你还记着那个事啊？因为当时你不是很纠结，到底洗个青云子给自己，还是洗一个秀才送你儿子嘛？后面你选择的是送你儿子。今天不了管什么巧安排。这个大家到时候菜在把那几个菜做起，我告诉你啊。那个饭你不吃了哥，今天。小管。我今天是还其他事情。小管。我们一下边吃边聊，啊。如果说是你得写个青云子嘛，我是相当感谢了，所以我觉得属于锦上添花了。本来送我儿子是，我儿子看着还是有点作用的。还是可以的，还是喜欢啊，喜欢的，喜欢就好。行，大哥，我们先找个地方把字洗了。哎，先吃饭，走，要把字洗了嘛。先吃饭，先坐起。没事哥，我今天饭我不吃了。哎呀，饭我怎么样？我那个。不要管，咋个要吃的必须坐起。起码吃一行。我都晓得弄火的橘子走不脱的，要吃饭。吃点，喝点。我们先给字洗了。是了，行，好。身处低谷不自弃，我命由我不由天。无人扶我青云志，我自踏雪至山巅。若是命中无此运，亦可孤身登昆仑。红尘赠我3尺剑，久换瘦马1世阶。世人朝路乃绝剑，独见众生止步前。海到尽头天作岸，山登绝顶我为峰。如若东山能再起，大鹏展翅9万里。一入红尘梦一真，一朝悟透心净明。一朝悟道见真我，昔日枷锁皆云烟。天门将至百运开，浮尘轻笑问仙来。何须扶我青云志，我自凌云至山巅。大哥，青云子写好了，还喜欢不嘛？没有想到上次我就随便提一口啊，你真记在心上的。因为相当感谢。上次嘛，你说本来是想写个青云子，但是后面想写个秀才送给你儿子们，我一直都说有时间就过来给你写。哎呀，写就写了，有心了，感谢，相当感谢。好，哥，好，谢谢。我们一起合个影。好，还是合个影，是吧？好。我就知道，只要来到大哥这里，绝对是走不脱。你看，今天又上了这么多好吃的菜。今天这些菜嘛，又是和上一次菜不一样了。那傣族的腌菜炒肉，泰式柠檬虾、砂锅挑手鱼这个蘸水，荠菜豆腐汤，那这个是缅甸奶茶。和上次都不一样。你每次来我都给你吃不一样的，还可以来好几回，都可以不一样。然后再过以后想吃什么，也可以在里面不断的组合。满足你所有啊！谢谢大哥。我是一直都希望你尽快过来，信息发给你过，你也说你忙着。那段时间工地比较忙，我就想，哎呀，你忙着到底说是什么时候也不好意思天天去麻烦你，天天给发信息给你。想不到今天你就撞了冒到我跟前的，喝一点。不喝了哥，我真的不喝酒。不喝酒。我们只是饭前一些消毒，不要这个是消毒的。来，快点，喝点。
啊，给啥消消毒？其实这是来，记得有看到我示范一下。哦，哎，消毒好了。吃饭都有意思，嘎。对。这样开始动快。这个。就他就是我们德宏的正宗了哈。经过我也希望你，我也是把你当兄弟了，我也希望你说是有时间能够到我们德宏玩玩。我们德宏是山好水好多好吃的酸甜苦辣什么都有的。什么金塔银塔呀，各种各样的。行，有机会一定去搞。来听饭。哎呀，哥我自己来好，谢谢。我吃饺子。好。来，谢，不用客气。因为你的这个方式，我觉得我太认可了，所以非常想你，希望你经常要来。谢谢哥哥，感谢大哥的认可。确实你们当过兵的人嘛，看上去就非常行为方面养成了很好的习惯自律啊、自强啊，表面上可以看到也比较气质。当过兵的人真的，反正就是普通人就不一样，心里面也比较敞亮。像今天我们就给你消毒到了，嘎，今天放你一马，哪天你方便的时候我们就不拿这个消毒了，我们就好好的搞上小贝啊。行，这个是你欠着我了。行，改天喝一个。是的。因为最近确实就身体你不太舒服啊。是的。这个就合适时候再说，消下毒就行了，今天。行。今天特别感谢你的饭菜，吃的比较撑，那我就不打扰你了，我就先整你走了，嘎。客气什么子啊？你还干我那么多，还整过一个话，你等1分钟。等着。来。哎呀，哥，这个是我收藏了23年的酒了。2002年的23年的酒了。今年让我喝酒比破产那么你回去慢慢的喝。不了，哥。来。这个礼物太贵重了，哥我不能要。贵重我中啊，对你来说不贵重。拿着。粽子没要得。拿着。行，哥。就这样子了。再这样搞，酒我不能要。哎呀，快点！我不要，真的呀，谢谢你，大哥。哎呀，你还搞什么啊你啊？不要了，哥回去了，哥，我就走了。